曾经是国中同学的李阳和王麒麟，在相识多年之后，2018年底决定要携手合拍，组成麟洋配。结果两个人在生涯首场国际赛，也就是2019年的西班牙羽球大师赛，就一鸣惊人，夺得了冠军。接下来一整年，他们联手拿下了4金2银，世界排名冲进了前10名。而隔年虽然碰上了 COVID 疫情，东京奥运延期1年，赛事也大半取消，但是麟洋配仍然在这一年夺得了3金1银，并且以世界排名第7名取得了东京奥运门票。更让人惊奇的是，到了东京奥运，麟洋配一路的过关斩将，甚至在决赛击败了实力坚强的中国双塔，夺下了台湾奥运史上的第1面球类金牌。一时间，台湾因为这黄金男双而掀起了一阵羽球运动热潮，麟洋配更成为家喻户晓的知名选手。两个人不但是拍广告，也受邀客串偶像剧，王麒麟还发了唱片。麟洋配健康又帅气的形象，深深的获得球迷跟观众喜爱。2021年东京奥运，世界排名第7的王麒麟和李阳连续击退大会第4和第2种子，以5连胜闯进冬奥金牌战。在决赛中，两人以直落2压倒性胜利，立刻夺冠大热门中国双塔组合，拿下台湾在奥运史上的首面羽球金牌，从此获得黄金男双称号。曾是国中同学的王麒麟和李阳，在职业生涯原本毫无交集，甚至两人分属不同球团。2018年年底，因为王麒麟的开口邀请，李阳决定离开待了3年的合作金库羽球队，转战土地银行羽球队，成为王麒麟的新搭档。给我们这个组合更多活力吧，毕竟我觉得双打是一个互补。那当然，他的活力也会让我们这个组合可以在场上有更多的趣味，然后也有更多面对敌人的面对对手的时候的一些精神。他当然是精神支柱的角色比较多，然后他在成熟度方面也是，当然是他场上我也是比较情绪比较容易紧张或者紧绷，所以他会比较多担当那种精神支柱啊，然后或是跟我讲，然后是安抚的角色。老同学，新搭档，默契培养出奇的好。2019年元月，李阳和王麒麟在第一次全国羽球排名赛首度排除赛，闯进决赛夺下第2名。接着两人前往西班牙羽球大师赛，这是两人搭档后的第1场国际赛事。在这场比赛中，两人一路过关斩将，击退各国好手，一举夺冠，一鸣惊人。两人续战瑞士羽球公开赛夺得银牌，接着在奥尔良羽球大师赛、印度公开赛斩获2座冠军。2019上半年世界排名升至第17名，两人在世界羽联、世界巡回赛共夺得4冠2亚成绩，取得以排名决定参赛资格的年终赛门票。虽然最后麟洋仅于4强止步，但麟洋配此时的排名已经跃升到世界第7。短短1年之间，麟洋配的表现让众人惊叹。两人个性截然不同，王麒麟活泼外向，李阳沉稳细腻。在打法上，一个组织控球，一个后场杀球，虚实之间转守为攻。看似迥异的个性和特长，却成为两人在场上场下互补的关键。自己解读我自己比较随心一点，所以可能一些在睡眠时间或是一些时间观念上会没有的那么好啊，因为他是一个很自律的人，所以不管是在训练的态度或是一些平常一些作息方面，他也会用他的方式在提醒我。我觉得我算是比较严谨，那
麒麟也不是不严谨，只是它就是相对来讲，一个组合如果2个都严谨，那2个就是死气沉沉的。那其实它也就是相对来讲比较活泼、比较有趣。那可能在我们比较低潮的时候，它会扮演着那个润滑剂的角色。当2人展现好默契时，2020年新冠疫情袭击全球。3月份全英公开赛后，所有赛事几乎全面停摆。在这一年，世界羽联共5场赛事中，王麒麟和李洋拿下3座冠军，也以世界排名第7的位置获得前进东京奥运的门票。我们期待小天、紫薇、麒麟和李洋都可以保持最好的状态，继续用手中的球拍，让全世界的球迷认识你们，认识台湾。2021年东京奥运，李洋和王麒麟所组成的麟洋配在男子双打小组赛首战不敌印度组合，但接着一路击败英国和印尼，以分组第2晋级。尽管疫情影响，现场少了台湾观众组队加油，但王麒麟和李洋一路过关斩将，进入男子双打冠军战，以直落2压倒性胜利，击退金牌热门中国双塔李俊慧和刘雨辰，勇夺冬奥金牌。这是2人生涯的首面金牌，也是台湾队在奥运史上的第1面球类金牌。很不可思议吧？毕竟我们当初原本第1场就输了，那也从出现困难的状态下，然后一步一步走来。那很谢谢搭档在一路都是可以互相扶持的状态，然后他也会鼓励我。当我们状态不好的时候，我们互相鼓励彼此，然后一步一步慢慢这样走来。刚开始的时候，第1场对印度的时候就输掉，其实当时我们其实是蛮崩溃的，因为想说差不多了，那只想着说跟李洋讲说把剩下的比赛好好完成，但没想到可以谷底反弹，然后走到这一步，所以就真的很谢谢大家。王麒麟和李洋扶摇成为台湾之光，场上默契十足的2人互动也成为球迷关注焦点。包括比赛赢得胜利后，李洋和王麒麟跪地，一人上仰，一人下弯的喜挥庆祝动作。有时候当下的情绪会做出什么动作，对，其实自己没办法控制，因为有时候就像李洋，有时候就跳起来，这次还有1场球就滚到对面的场地啊，那个兴奋的程度。对，还有当下可能最后一个拿分的动作，让他方便做什么姿势。刚好就那个网友，有时候麒麟前面打赢的时候，他刚好可能就这样子啊，然后所以那网友就把它结合在有500波比，然后又刚好行杯动作，然后又很符合台湾的那个文化，对啊。1月13，你就是选手。奥运金牌加持，一时间2人成为全台家喻户晓的焦点人物，电视通告、采访邀约不断。个性活泼外向的王麒麟时常受邀参与综艺节目，喜欢唱歌的他，在2022年5月发行个人单曲，首周登上排行榜第5名。我说我无所谓，你就起飞，奔向蓝色的天，头也不回。2人也受邀客串参与台湾首部羽球偶像剧《决胜的挥拍》演出，演技自然，获得观众好评。昨天、今天、明天、后天，依然未曾熄灭。他有什么绰号？音速小子，重炮坦克。他说他蛮喜欢音速小子，我觉得太不符合我了。我长那么大只，然后音速小子没道理。音速小子挂好胖狂胖。他心情不好的时候会做什么？安静，巨安静。他的脸超臭，不讲话。然后你只要碰他一下，他就砰砰砰。 2人好默契，加上健康阳光的形象，让李洋、王麒麟的戏剧广告邀约不断，也让麟洋配继球后带资以后，再让台湾掀起羽球热潮。通常
很多时候你在戏剧中必须是扮演其他人的角色，但是我们这次可以在戏剧中扮演自己，然后可以以自己的讲话方式，我觉得是一件蛮特别的一个体验。满分100啊！好了，他 NG 2次，那98分吧。那你们 NG 过是不是100？100。但起调就在选手生涯攀上高峰后，王麒麟和李洋却在接下来的2年半，历经了人生中最挣扎、最漫长的低潮。2021年东京奥运首度扣关5环殿堂的王麒麟跟李洋一路过关斩将，夺下了台湾队史上第一面奥运羽球男双金牌之后，李洋配继续定下了前进2024巴黎奥运的目标。没有想到，刚登上选手生涯巅峰的2个人，却面临了一段长达近3年的低潮。奥运备战期间，他们只夺下了1座冠军，加上了伤势不断，让原本有着好交情的麟洋也出现了摩擦。幸好在家人以及另一半的鼓励之下，他们调整好了心态，重新迎向战场。在巴黎奥运又出乎外界预料的以全胜之姿闯进决赛，并且在金牌战当中鏖战3局，逆转打败世界排名第1的中国组合，成功的卫冕奥运金牌，也成为奥运史上首度在羽球项目拿下2连霸的组合。在台湾人心目中，他们成了名副其实的黄金男双。That is excellent work. Really. Olympic champions. 王麒麟和李洋在东京奥运夺下台湾史上首面奥运羽球金牌之后，不止世界排名上升到第2名，麟洋配也在台湾成为高人气球星，广告邀约不断。而他2人除了在场上发挥的默契，私底下好交情和有趣互动也十分受到关注。What made the big difference? Is there a turning point that you realize that maybe you have a chance? 刚刚会不知道你 push 的底线不要攻。We sleep more and yeah, just sleep more. Him, Nami. 吵啊，夫妻嘛，床头吵架床尾和啊。偷爆呀！我的生日是跟周杰伦同一天，那他的生日是跟昆凌同一天。哦，所以你们是羽球界的夫妻哦。跪在地上再救，这一次的防守相当漂亮。2022年，李洋和王麒麟参加在台湾举办的台北公开赛，在满场观众的加油声中拿到亚军。但是在台北公开赛赛事之后，因为王麒麟脚伤需要时间恢复，麟洋配暂时拆伙，李洋改和学弟卢正搭档出战10月份欧洲赛事，随后王麒麟也在12月份复出。此时距离巴黎奥运只剩下2年时间，随着疫情趋缓，各国入境隔离政策取消，世界羽联在2023年全面恢复赛事正常举办。王麒麟和李洋也开始征战各大公开赛备战。2人先在亚洲羽球锦标赛拿下季军，接着又在日本公开赛夺冠。但是自此，这对组合却遭遇前所未有的低潮，即便打进准决赛，也只抱回亚军。加上王麒麟、李洋伤势状况多，赛事成绩不佳，传出2人之间的感情萌生嫌隙。争执是一定有啦，但我们就是可能我也不能帮某一方嘛，就是角色尴尬嘛，对我帮哪一边都不对，所以变成2边都要说优点，2边都要说缺点，就是要他去让他们自己去平衡。比赛进入到2024年，王麒麟、李洋的战绩更是美下月光。
包括马来西亚、印度、法国、全英、新加坡、印尼等高等级赛事，林洋配只有1次闯进到8强，其他全都在首轮、次轮就止步。Beautiful block, beautiful.他们那个低潮其实非常痛苦，对他们那个低潮是痛苦到，像麒麟是会爆哭的，就是他真的回家那个到没有人的时候，他真的是，我觉得那个情绪是会爆发的。李阳不是爆哭，但是他会闷，他会整个闷的，他就是会情绪非常的低落。低潮是我觉得也是运动员不可避免的地方，因为真的就没有人一直赢，但是。就是我觉得我自己觉得最近体悟出来，就是运动员难能可贵的地方，就是我们要怎么学习在逆境中或者是在低潮输球的时候，要怎么站起来爬起来。场上挫败加上生涯规划，让李洋在巴黎奥运之前的6月19号宣布将在奥运后正式退休。特别去想说最后一次要特别去做什么，就是单纯就是喜欢在场上那个感觉。妈妈，我爱你吗？幸好在庞大的心理压力之下，两人还有亲友和家人陪伴，尤其李洋身边有位相伴多年的女友。大家好，我是李洋，今天是我没有训练的日子，然后希望带大家来看看我没有训练的日子都在做些什么。身后是板桥的435艺文特区，然后今天跟我女朋友约好来这边走走逛逛。29岁，正逢适婚年龄的李洋，私生活感情低调。尽管和女友2人相当甜蜜，但他从不对外谈及感情。直到这阵子，球赛成绩出现高低起伏，情绪陷入低潮，让李洋动了结婚的念头。踩高跷，喂，妹妹你怎么会啊？不行，我放弃。有了家人和另一半的支持，纵使场上状况仍处于低潮，王麒麟和李洋还是决心全力拼战。在号称死亡之组的组别中，击退种子强敌日本、丹麦和美国，以4连胜之姿晋级8强。有了小组赛连胜气势加持，林洋配在8强战击退泰国组合，接着又在4强中逆转击退第2种子丹麦，再度闯进巴黎奥运金牌战。决赛面对头号种子中国梁伟亨和王昶，王麒麟和李洋战得辛苦，但2人关键时刻发挥绝佳默契，与对手鏖战3局，拿下最后的胜利，在巴黎奥运卫冕羽球男子双打金牌，连续2届金牌，这不只是台湾的历史纪录，也是奥运史上第1次。打到第3局的时候，其实我们2个其实都已经体能有点下降，但真的是很感谢，就是所有人的，就是现场所有人的加油声，以及在荧幕后面为我们加油的大家，然后还有搭档的一直给我很正向的鼓励，还有后面教练一直告诉我要相信自己，所以真的很开心。整个过程一开始是刚想起来的时候讲说，我们真的做到了，然后一开始真的是感动的快哭了，然后后来有一种感动到哭之后变笑，我们2个又完成了这件事情。我们很多辛苦面，不多人看到。那当然很感谢大家看到我们好的那一面。那我们也希望说把我们好的那一面给大家看就好。那辛苦的由我们来承担就好。林洋配在奥运连霸，成为台湾史上第1人。2人继东京奥运之后，巴黎奥运再登颁奖台顶端，回国时也受到国人热情迎接。谢谢大家辛苦了。能拿下这面金牌，我真的感觉非常荣耀。那希望
4年之后呢，有机会能继续努力，再努力一次。很荣幸今天为台湾带回1面金牌，然后也希望未来我退役之后，麒麟有更好的成绩。对，然后当然也希望说可以继续推广羽球。身为要退役的人，那当然希望说羽毛球可以越来越好，在台湾越来越好。那培养更多的后进，然后也谢谢各位的支持，让我们可以在球场上可以坚持这么久，然后很高兴可以把这个荣耀跟大家一起分享。历经受伤、磨合低潮，台湾黄金男双王麒麟和李洋在巴黎奥运以创纪录的跨季12连胜，成为奥运羽球男双项目史上首组完成2连霸卫冕的选手。李洋配除了为自己再创生涯里程碑，也为台湾羽球发展拍出无限希望的前景。